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布玛。这次呢，要聊的是《世界奇妙物语》2018年春的《不伦警察》。男主角的名字叫梁楠，那本人跟名字一样，也是个如假包换的好男人。他在家时是个好丈夫，在公司时也是受下属爱戴的部长。在众多下属里面，梁楠最中意的是女员工小红，眼睛经常不受控制的往他身上瞄，但他可一点出格的事儿都不敢做。原来由于日本的名人政要出轨太多，百姓群情激愤，就掀起了一股反出轨的狂潮。最近呢，政府更是成立了一个出轨取缔局，任何人只要有一丢丢的出轨的迹象，就要被判处无期徒刑。这不，今天早上就有一男一女两个下属因为曾经一起看过电影被抓走了。梁楠看得心惊肉跳，庆幸自己没有对小红下手。回到座位后，梁楠闲着没事，就在社交软件上呢给妻子发了个么么哒的表情包。发完表情包，他刚好看见小红正踩着凳子取东西，就顺便呢去帮忙扶了下凳子。只是没想到这个视角刚好能看到好多东西，梁楠顿时愣住了神。这个时候公司同事们也都定格了一样凝视着他们。如果这一幕被人举报，那可就糟糕了。梁楠是拼命的跟大家解释。而这个时候呢，小红竟突然没站稳，从天而降扑倒了梁楠。两个人的姿势非常诡异，梁楠又拼了老命的解释，终于化解了下属们的疑心，躲过了一劫。事后梁楠躲到厕所，偷偷给小红发消息道了歉，说都怪自己疏忽，差点就被大家误解坐牢了。可发完消息，他竟然不小心手滑，把么么哒的表情发了过去。小红当然很震惊了，梁楠急忙想解释，可保洁阿姨却突如其来撞了他一下。这下梁楠手一抖，竟然又发了个表白的表情包，这个表情包还自带声音，说自己是真心的哟。梁楠顿时苦不堪言，可小红收到后却小鹿乱撞，回了个陷入爱河的表情包，说是被撩到了。保洁阿姨正好奇呢，偷偷一看梁楠的手机，顿时咦咦的一声尖叫了起来。她表面上承诺绝对不会告诉任何人，但这么爆炸的新闻怎么可能藏得住呢？果然没多久，出轨取缔局的二领导眼镜男就闻风而来，抓走了梁楠和小红。随后呢，眼镜男还和大领导一起通过各种威逼利诱攻克了小红的心理防线。梁楠还在据理力争，但取缔局调出了一段监控录像，显示梁楠和小红曾经互换饮料喝过水。梁楠解释说这只是拿错了而已，但取缔局硬说这就是间接接吻，把他扭送上了囚车。可没想到在押送途中竟然枪声大作，有人来劫新车了，而抢劫的人竟然就是眼镜男。原来眼镜男其实是个卧底，他觉得取缔局监视百姓的做法太过极端，就加入了反抗组织，准备以暴制暴。可是他的手段却更极端，要用炸药把整个取缔局炸上天。梁楠说这么做未免太过分了点，而另一个同伙听了也很认同。眼镜男听后勃然大怒，和他争斗起来，期间手枪不慎走火，梁楠中枪昏了过去。等到梁楠睁开眼睛的时候，时间已经不知道过去了多久。这个地方又破又偏，可能是起义组织的秘密基地。收音机里说，取缔局刚刚搜查了聊天软件公司，获得了全国网民的聊天记录，开始从里面翻旧账，预测会有数以万计的网民被捕。而电视的新闻更加劲爆，说日本整个国家都要瘫痪了。主持人话还没说完，也被逮捕了。梁楠迷迷糊糊的出门，结果发现一辆囚车迎面驶过，车里关着的竟然就是自己的妻子。他急忙跑上去拦住了车子，没想到车上竟走下个熟人，原来是当年取缔局的大领导。梁楠问他妻子到底犯了什么法呢？大领导说他也不知道，估计现在法律早就泛滥，随便因为什么都能抓人了吧。梁楠急了，说要不把自己也一起抓上车吧。可大领导却表示无能为力，原来他早就因为被人翻出不当言论沦为阶下囚了。可他现在呢还是非常的死板，说就算自己能把梁楠带上车，但世人又会怎么看呢？说完就登上囚车远去了。梁楠听完这句话，茫然环顾着四周，这才发现哪有什么世人，整座城市已经成为了死城，大街上一个人都没有，看来是所有人都被抓进监狱了。电影呢到这里也就结束了。这部影片讽刺了很多的东西，比如严刑峻法，比如百姓们的冲动，又比如网络时代的隐私安全问题。不过呢，讽刺的又夸张又不深入，所以我们也就看个乐呵就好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别忘了给布玛点个赞，欢迎关注科幻粉丝，第一时间获得更新，咱们下期再见。